路径阵列，在阵列的下方，我们看到还有一些其他的阵列工具。这里呢，我们主要跟大家讲讲这个路径工具的这个使用方法。路径工具呢，它实际上呢是可以帮助我们把某一个物体呢沿着另外一个路径来进行复制的一个方法。比如说像这样一个例子，这里有一个圆柱，我们希望呢让这个圆柱呢沿着这样一个路径来进行复制。我们首先呢选择这个物体，然后呢点击这个路径复制的这个图标，在这里面呢有一个拾取路径，我们可以呢点击这个拾取路径，点击这个线，我们看到这个时候呢它这个物体呢就会自动的绑定在沿着这个路径来进行这个复制。那么它的数量呢在这里可以控制我们看这里是3个，可以再加高，我们可以任意加高。我们只需要呢给它一个适当的数值，它就可以呢控制好它们的间距了。那么在这里呢，它可以呢设置呢复制的一个类型，可以呢使用独立复制或者是使用关联复制都可以。一般来讲，我们使用关联复制比较多一点然后呢点击应用 ，OK， 再关闭。所以通过这种方式呢，可以呢得到类似于栏杆、楼梯这种方法。而且呢，由于呢它们都是关联的，我们可以呢在这里可以调整它们的这个参数比如说半径或者是长宽都可以。所以这个是非常方便的。将来我们在制作楼梯的时候呢可以呢作为一个方法来使用。